由于跟全中国最大的反革命同姓，女孩蒋小兰的人生之路从一开始就比其他人要狭窄很多。三岁时，父母被下放到了新疆的劳改农场，她和姥爷相依为命。姥爷在铁路工作，开了一辈子火车，为人处事也如铁轨般规规矩矩。他教育小兰要做个好人，而做好人的关键是不说假话。他对小兰扯谎的容忍度极低，一旦发现便要戒尺伺候。正因如此，那段通体漆黑的木条成了小兰童年最害怕的东西。只要听到戒尺两个字，他便会老老实实的去姥爷面前受罚。不过印象中姥爷似乎只用过一次戒尺，原因是小兰偷偷逃学还撒谎骗人。几板子下去，他的哭喊声响彻左邻右舍，但手心的疼痛却远没有想象的那么强烈。纵使如此，小姑娘还是委屈至极。除了戒尺，小兰还不喜欢学校，因为在学校她是反革命的狗崽子，是需要被打倒的蒋家余孽。这些词汇在亲友间口口相传，于是人们的恶意绵延至下一代，在单纯的孩童心中生根发芽。这种毫无缘由的恶意让小兰在学校里极度孤僻，她唯一的朋友便是那把老旧的油纸伞，还有邻居家的小翠姐。小翠曾为了见男朋友而偷偷带着她去了体操院，宽敞的训练室中活跃着数十个矫健的身影，他们让小兰想起了体操冠军蒋少义。蒋少义同样姓蒋，但他是全国人民的骄傲，小兰于是把他视为偶像，连带着也爱上了体操这项运动。后来某天，小翠接到了上山下乡的征召，队伍出发那天，女孩眼圈泛红，却只能在人群中远远地望着男友。小翠的离开让姥爷有了危机感，毕竟没人知道上山下乡还能持续多久。几天后，他把小兰送去了体操院，看在熟人的面子上，教练同意带着她练练，美其名曰业余运动员。业余与专业的待遇可谓天差地别，小兰不能跟其他人一起训练，教练也很少教她真东西。姥爷从她眼中看到了那份熟悉的不甘，于是小兰很快收到了母亲的来信，信中母亲语气轻快地谈起近况，还鼓励她要克服困难努力训练。尽管多年的分别已经让她忘却了母亲的容貌，但信中熟悉的语气依然令她深受鼓舞。这种语气与姥爷一脉相承，即使离家万里也如火车般稳当。如今的小兰长成了大姑娘，但她依然是蒋家余孽以及如空气般透明的业余选手。穿着校服的她与体操运动员格格不入，于是姥爷给泳衣缝上了袖子，作为小兰的体操服。然而即使穿上了同样的服装，同学们还是一眼就在人群中认出了蒋小兰这个反革命。一天当她走进教室时，一盆早早备好的冷水将她浇成了落汤鸡，黑板上则写满了幼稚的污言秽语。小兰一声不吭地擦光黑板，并写下蒋少义三个大字。因为心中委屈，回家后她跟姥爷大吵了一架。那天夜里，小兰梦到一列火车正缓缓驶向淮河对岸，她纵身一跃便来到火车上空，身后是她再也不想见到的人。梦醒后，他带着油纸伞偷偷跑去了车站，结果不小心掉进运煤车中，把自己滚成了煤球。事后，小兰再次收到了母亲的来信，母亲先是把她的任性之举调侃了一番，然后要求小兰坚守阵线等她回来。作为奖励，她会给小兰邮寄两个上好的新疆哈密瓜。母亲很快兑现了她的承诺，但姥爷却把哈密瓜切成小块分给了邻居，他特别留出一块让小兰送给体操院的教练。但当小兰从教练女儿口中听到那句熟悉的业余时，他狼吞虎咽地把哈密瓜给吃掉了。小兰的体操梦被啃成了歪歪扭扭的瓜皮，但姥爷的兰花梦依然美妙。姥爷喜欢兰花，君子如兰是小兰名字的由来，那盆兰花是小兰出生那年姥爷花大价钱买的。姥爷说等兰花长好了，要带着他去见朱老总，据说朱老总也喜欢兰花，而且能让小兰的父母回到家乡。小兰不理解二者之间的联系，他只知道把兰花长得越好，他与父母的重逢也就越早。后来姥爷听说朱老总即将来铁路视察，于是兴冲冲地穿上制服，摆好兰花，然后跟小兰拍了一张合影。如果一切顺利，合影会被送到朱老总面前，小兰父母的归期或许就能早些到来。小兰满心期盼地继续等待，虽然没能等来父母，却见到了分别多年的小翠姐。小翠说上山下乡运动要结束了，等她下次回来就会跟男朋友结婚。然而当小兰再次见到小翠时，对方已经躺在殡仪馆中成了一具冰冷的尸体。一场突如其来的山洪夺走了他的生命，也让他生前的期盼化成了泡影。这是小兰第一次参加葬礼，她充满恐惧地看着儿时的玩伴被推进焚尸炉中，最后只余一堆支离破碎的骸骨。后来她梦见自己被关在一个同样狭小密室里，她颤抖着从床上爬起，远处的姥爷却仍在梦中。夜风穿过空荡的房屋，将窗帘刮得呼呼作响，老人呼吸平缓，面容安详，有如神游太虚一般。姥爷告诉小兰他不怕死，因为他经历过比死更难受的事情。抗战时他宁肯挨饿也不给日本人开火车，他的大部分亲人就在那时死去了。他说死去的亲人会在天上等他，等他照顾好小兰就去天上跟亲人团聚。
老爷的豁达让小兰感到安心，但她依旧担心老爷会突然不辞而别。后来某天，她到处都找不到老爷的影子，直到傍晚回家时，才发现老爷正和几个老邻居一脸肃穆地听着收音机。收音机中传来朱老总逝世的消息。老人听后面无表情地拿出二胡，拉了一曲《二泉映月》。老爷养的兰花不久后就枯死了。再后来，老爷自己也瘫痪在床，病得连话都说不出来。生病后，他的衣食起居完全由小兰照顾。曾经严肃而慈祥的他，现在像个孩子一样，整天抱着小兰的洋娃娃，有时还要小兰用戒尺威胁才肯乖乖吃饭。为了逗老爷开心，小兰在墙上画满了兰花，那些细细的叶子陪着老人熬过了整个冬天。待到第二年初夏时节，老人等来了一只洁白的信封。这封信是小兰的母亲写给老爷的，他和小兰的父亲正在寻求平反，应该很快就能回家了。母亲在信中恭敬地称老爷为父亲大人，字里行间没了小兰熟悉的乐观语气，反而满是骨肉分离的悲戚之情。而后小兰找出了之前收到的信件，两种字迹稍一对比，她恍然大悟，原来父母早在十年前就与老爷断了联系，所谓的回信都是老爷为了安慰小兰而撒下的善意谎言。十年来女儿女婿生死未卜，小兰又孤苦无依，这个老人用他的沉稳和耐心给小兰撑起了一片天地，而现在他终于可以休息了。老爷下葬那天，山谷中风雨交加，邻居们把他放在双轮车里推上山，一层薄薄的蓝塑料将他与这个世界彻底隔绝开来。老人的尸体未被火化，而是按照旧风俗安息于泥土之下，但对于小兰来说，二者又有什么分别呢？他知道老爷已经去了天上，而在将来的某天，他会在那里与老爷重逢。这个故事来自电影《我们天上见》，是演员蒋雯丽自编自导的一部半自传体电影，上映于2009年。我们天上见还有另外两个名字，分别是伞和兰草。兰草的隐喻大家应该都能猜出来，老爷最爱兰草。兰草繁茂时，老爷精神矍铄，兰草枯萎残败时，老爷的生命也就走到了尽头。这里多说一句，伞，伞几乎是影片中小兰使用最多的一个道具。影片伊始，大雪纷飞里，小兰撑着油纸伞跟着老爷踩下的脚印亦步亦趋，被老师苛待，被同学欺负，小兰也是撑着那把伞去淮河边长坐。但老爷下葬的那一天，风雨中的小兰却没有撑伞，而是穿了一件雨披，显然伞就是老爷的象征。而影片中的阴暗天气就是小兰从小到大所遭受的白眼与偏见。老爷在时，伞可以庇佑小兰一方平安，当老爷不在时，小兰也就要独自一人承受这风雨。坦白说，比起其他讲述亲情和家庭的电影，我们天上见并没有多强的胜算，但它的宝贵之处在于，它可以使每一个人都能回忆起一位甚至两位曾宠爱我们的老人，使每一个人都能咀嚼出来不及三个字的重量。面对祖辈，我们总是侥幸地以为岁月漫长，总会有下次的，总会有机会的，却忘了人生短暂，世事无常，而是不懂得长大已经来不及。或许时间与空间的不对称本身就是如此残酷，让人在疲惫乏味的日常里通过思念惊叹，原来也曾有人如此深爱着自己。